咳了3个月，抗生素都没用，你可能是过敏了。咳嗽超过8周，查血项没事儿，片子还挺好，但就是嗓子痒，忍不住的咳。尤其是在晚上遇到冷空气或者说话多的时候，别再乱吃消炎药了，这很可能是风邪恋肺、肺湿宣降。这种咳嗽呢，中医叫做风咳，特点呢就是咽痒则咳，痒止咳停，像个小羽毛在刺挠。病因是过敏因素没有被完全赶走，潜伏在咽喉、气道，让肺的气机一直处于敏感且紊乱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消炎不见得有用，而是要疏风解痉、利咽止咳。日常可以喝一点薄荷陈皮茶，同时避风寒，少吃海鲜发物。